同学们，我们继续这个机械常识的题库解析哦。那这一集是第4集第4集是从第31题开始。第31题，自排车停滞的时候，自排车停滞的时候，排挡杆要置于什么地方？排挡杆要置于 P 档。自排的车辆停车的时候，我们的排挡杆要放在 P 档这样子。好，第32题。引擎正常的工作温度引擎正常的工作温度要保持一定的范围之内的温度的没有说冬天比较高，夏天比较低的引擎正常的工作温度呢，它应该怎么样？保持一定范围的这个温度。好，第33题，汽油引擎排气的颜色是黑色，汽油引擎排黑色，其可能原因是什么？可能原因是化油器不良化油器不良汽油引擎如果你排黑烟了，化油器不良要背一下好，第34题，引擎过热可能的原因引擎过热可能的原因是什么？这个电动风扇不转电动风扇不转因为引擎过热就是我们不是有那个水箱吗水箱不是有那个风扇吗因为这个风扇吹了以后，水箱的水就冷却嘛，冷却这个水就再进到这个引擎的这个水管里面去做这个降温散热的功能，然后里面是不是又吸了很多热，对不对？然后就再排出来，排到这个水箱，所以一直这样的一个循环所以你发现你的引擎过热所以要去注意是不是这个风那个风电动的风扇它不转这样子，所以我们开车随时要去注意温度表温度表就是 CH 在 C 跟 H 中间是 OK 的如果偏高一直到 H， 那就表示你怎么样？表示你这个温度过高了如果你没有停下来，没有那个的话，没有处理的话，等一下可能都要过了好，第35题装用这个三元触媒转换器的汽车需要使用什么？需要使用无铅汽油。所以我们现在全部都已经，以前是有没有无铅汽油？什么高级汽油，对不对？现在全部都是无铅汽油了，什么92、95、98了，对不对？因为现在车子呢都有装这个触媒转换器了这样子。好，第36题，液化石油气引擎之点火是靠什么？液化石油引擎点火是靠火星塞汽油或是这个 gas 啦，一样都是要靠火星塞来做点火。好，第37题，电脑控制汽油这个喷射引擎与化油器的引擎比较，主要的优点是什么一，这个排气污染降低并节省燃料这个喷射引擎当然由电脑来控制，它喷的都会很准确嘛那化油器的部分以前的年代就是化油器的所以说有产生一些有没有这个排废气嘛所以慢慢现在电脑都已经是什么进入这个电脑控制的这个汽油这个喷射引擎时代了好，再来38题，引擎发动后再转动这个发火开关，很容易怎么样？很容易去损坏启动马达我们这个点火的时候，就是把启动马达转动，然后已经发动了你还在那边一直在点火那这样子会损耗什么？损耗启动马达损耗启动马达。好，再来第39题，四行程的引擎油底壳内需要加什么？需要加机油需要加机油。我们车子停下来以后，机油会流到引擎底下有一个这个油底壳里面，然后你发动引擎的时候，它再会把机油怎么样打上来帮忙润滑，帮忙冷却引擎。好，第40题，四行程的汽油引擎正常的排气正常排气的颜色是什么？当然是无色如果这个引擎健康的话，你的排气管是排出来是无色的烟，然后还会滴水
还会滴水因为空气中有水了滴水，这样是最健康又正确的这个引擎。好，我们这一集讲到第40题，谢谢大家。